甲对乙讲：“你看看吧，世界上怎么样无聊的人都有。”乙问：“那怎么见得呢？”甲说：“不是吗？一条鱼也钓不上，却从早上8点一直钓到下午4点的人都有。早上8点到下午4点，一共几点？也是8点啊！他钓了8个小时，连一条鱼都钓不上。这乙就问他了：“那你怎么知道呢？”甲回答：“我是从头看到尾。”他也是很无聊。萨米密西湖的鱼很难钓。这个以前那个连主，他的家就在萨米密西湖旁边的一栋房子，有一个码头属于他们自己的。那房子卖掉了嘛，哈，就在萨米密西湖旁边。我去那里钓过鱼。我小时候很喜欢钓鱼，哇！高雄那个小的时候啊，波竹高、宝珠沟啊，火车站后面的宝珠沟，我去钓鱼。另外呢，那个三多路旁边有一条河，我也去钓。火车站前面的运河，我也钓过。西子湾黄柏堤上旁边钓鱼，我也去钓过。另外呢，那个走到西子湾旁边的一个地腰啊，其后地腰，我也去钓鱼。我很会钓鱼，我知道啊，哪一种鱼喜欢吃什么东西，而且我懂得那里的鱼嘴巴大，鱼钩就要大；嘴巴小，鱼钩就要小。而且哪一个东西他喜欢吃，我都调查得清清楚楚。然后去到那里啊，先抓一把，自己炒出来它们的香味，撒在这个河面上面，所有的鱼就全部通通都过来。它闻香啊，下马啊，这些鱼啊，闻到香味就通通都过来了。那时候你再放下去，等那个扑当啊，那个在动，在拉的时候啊，拉上来就是一条。啊，师尊很会钓鱼，而且那个知道那里的鱼的嘴巴哦，它比较大，鱼钩要大，鱼的嘴巴很小，很不容易上钓。那个鱼，这个萨米密湖很多的鱼，很少人钓，而且钓的大部分都钓不到，只有师尊钓得到。谁进到萨米密西湖去游泳过的？我们这里如果在萨米密西湖游泳过的举手。换游泳裤就可以下去游啊，夏天的时候就可以游啊。水很脏，是不是？啊？水很脏。很脏，也有很干净的地方啊。人多的地方当然很脏啊。因为大家都下去尿尿嘛，这莲火上师那个码头那地方的水很干净，我是从那里下去游泳，到湖底
哦，那里面很多暗流，鱼真的很多。我告诉你，那为什么难钓？因为闪密密湖的鱼啊，真的嘴巴很小啊，哦，嘴巴好小的，所以你一定要那个鱼啊，那个鱼钩啊，一定要用最小的鱼钩，而且你那个鱼饵啊，要用真的，他喜欢吃的。闪密密西湖的鱼喜欢吃什么？红色的蚯蚓。我告诉你哦，土色的、褐色的蚯蚓它都不吃，那个没有味道。红色的蚯蚓很香。那里的鱼一定吃的。所以我在那个闪密密湖是钓最多鱼的。现在学佛以后啊，就没有钓鱼了，就现在就没有钓鱼，现在只有钓人。啊，度众生啊，度众生就是钓嘛。